就来听这愿你平安。平安。报福音，传喜事。有年纪的吼，拢捌听过铁饼一首诗歌，就啥？福音就是步入年龄，福音是好消息，所以好消息啊，咱拢爱去报人知。所以这个报是安怎报？咱都拢有讲着吼，伊是一个好消息，说啊，我做欢喜要报互你知，为着要报互你知，我就安那行去你遐。莫名啊，我甲你讲，这个真赞，紧来看，这个福音真好，紧来看，这是啥物款的福音？我甲你讲，这啥样好？福音是安尼，报人知，报答了啥物？你将你的欢喜，将你所领受的表现伫你的生命，互人看到。你感受到，嘛欢喜安那，亲身行去到迄个人所在，带伊来，紧来毋通搁缘浅求行来信命所，真正好。所以迄个报福音，伊是安那，主动去敲找，主动去报人知，佮主动带人来。耶稣伊传福音的是，伊陪伴伊的学生3年久。为伫因的身躯边，耶稣从来就无讲恁去做啥物，恁家己做就好。耶稣嘛无讲恁去做啥物就去就好。耶稣总是陪因开教，到安那因学习所有的功课。真个时阵，有当时咱咧做事工，拢会忽略这点。咱是要报福音，互人知。所以照伫咱的文字，咱所领受的，咱知影要安怎做。但是咱咧看教人的，从来就毋是咧报互伊知。咱咧看教人讲啥物？你去做这，你若若毋捌重点，你去做迄，你毋知莫插。将来伊嘛毋知为虾米要做这个，毋知头毋知尾，敢知爱去做。这做不到人要做，你家己做袂好你才教。你就拢知着你做袂好你做毋是较紧，你甲我大家开时间。甚至做久会感觉咱安那感受袂着迄个做的喜乐，因为叫你做人就无喜乐。所以耶稣讲，当咱咧甲福音报人时阵，是你真知即个福音的好，是你对互使中间得着迄个喜乐，得着迄个自信甲肯定。所以安那，你邀请人，你会当去邀请伊，表示啊，伊参与有共款的分数。无得甲伊嘛参与有共款的感动，要甲你做伙来做即个事奉。总是你是有感动来做的，还是伊敢有得到你的感动？这是一个问号。有当时啊，可能你叫伊来时阵，伊无任何的感动，只是因为你叫伊，伊欢喜来对。但是伫迄个做中间，伊敢有感受到你所感受到的喜乐？这就是讲信仰的陪伴，生命的影响。这嘛是所谓讲的信仰的传承，将你所经验的迄个好、迄个感动，报互你身躯边的人知。你所引出即项了解，伊所知的就是要安怎做工课，伊所知的是无论我做啥物，我的主耶稣拢甲我送咱伫地，参像伊参我的师傅伫地共款。我的师傅知外口上帝得到祝福，我只要嘛安尼外口，我嘛要得到上帝的祝福。咱用安尼报互人知，传互人知。将即个好消息通过咱的生命讲互人知，所以信仰毋是讲道理，信仰是活见证。咱的主毋是写伫圣经卷顶，刻入壁讲基督是我家之主，互人来笑量，因为他不是过去式，伊是现在式，还是未来式。咱的主是活甲咱伫地，伊毋是一个时间记号尔尔。伊是永远甲咱的生命继续做伙，帮助咱做伙来行。所以你要报福音，要传即个好消息，就要安那，爱有一寡秘诀。通过咱今日所读两个经文，咱要再来看，要安那报福音，传好消息，互人知影。咱所读的第一个经文是啥物？约翰甲伊两个学生徛伫遐。咱知洗礼约翰伫当时是真有名的先知。
大家拢去抗议要找伊先生啊，我着要安怎才会得到救？约翰讲悔改认罪洗礼，所以大家拢感觉约翰是一个真诶上帝，帮助因会当换心，真正会当互因过一个新诶人生，是上帝应允祝福。总是无想到有一日伫路外咧行，约翰突然间讲出一句话：你看，上帝的羊羔。伊讲即句代表啥物意思？上帝羊羔对伊的嘴讲在啥物？你看，即个比我较好，即个比我较好，即个就是恁爱去找伊的。无伊的时阵，恁来找我；有伊的时阵，恁会当去缀伊。恁缀我，有我通甲恁教，总是恁缀伊比缀我更较好。所以当学生听着约翰安尼讲是安那，拄者嘛有甲老师讲再见的，也毋知缀遮久啊，遮无感情，就走去耶稣遐啦。先生啊，你困伫倒？我要缀你去。也无甲伊的老师讲一下再见。伊的老师也无感觉有啥物要紧。你通看下，伫约翰的心内，其实伊用心的所在是倒？咱常常讲吼，一个人若有心，真水；若是用心的，上水。因为心本来是上帝互咱的啊，有一个心。所以咱活者叫做属灵的人，咱会当去行，嘛意爱去行出迄条好的生命，咱嘛意爱去超出迄个永远的活命。总是你意爱甲你得到是两回事。一个真正用心的人，当感受到你的用心是大的。第三件，你有心要送人礼物，总是你送的，若毋是伊所爱，你会有心，嘛袂互人欢喜，会互人感动。但是你若用心的，加去了解伊爱是啥物，伊即摆欠的是啥物，伊上需要是啥物，我甲即个包件做礼物送互伊，伊安怎感动你？因为伊看到是你的用心，毋是干那有心尔。所以咱知影行洗礼约翰最从头到尾，伊拢知影，伊毋是咧宣扬伊家己，伊是咧宣扬啥？伊是咧宣扬耶稣基督，伊是做一个卑班的尔，亲像咱共款。咱对耶稣得到即个福音，得到即个新的生命，咱只是一个管道，一个见证伫人的面前，是要引带人看见咱生命的改变，来信迄个改变咱的主耶稣。所以约翰毋是甲人带到伊的面前，伊甲伊的学生清楚讲：恁缀我只是安那，用恁目睭所看会到来学我尔，总是你来记得。伫我后壁，迄个来比我更较大，伊要带你用生命去经验恁所知的知识，伊要带你用生命去经历恁所知的信仰。我只是互恁看到，总是主要互恁经验到。所以约翰就用伊家己的学生带到伫主耶稣的面前，互伊做主的学生。啊，这咱的信仰传互所有无认捌主的人，咱嘛是做即款的动作，传互伊，因为咱生命得到改变，想要来认捌迄个有法度改变咱的信仰，伊嘛来到遮，咱就介绍你看，就是我的主耶稣，伊改变我，毋是我偌敖，我前嘛行甲真利啦嘛，总是我的主改变我，我今日。无共款的人生，无共款的价值，活出无共款的光，互恁来欣赏我。前我是袂堪的，总是即马因为信主，我开口讲，我是有价值。恁若来信，改变我的主，你也要得到即款的信。所以就是报福音的人，伊是安那欢喜人来跟对主耶稣。伊心内上用心的迄个所在，就是我要介绍是主耶稣，互你捌。毋是要介绍我偌敖互你捌，我要紧叫你来，紧的，你看即个人会当改变我，伊会当改变我呢，伊若当改变我，即只戆牛哦，嘛会当改变你，因为你就会比我较狂啊。即个福音会有人得到，即个福音会有人感动着，即个福音互人看见着盼望，人看见你的改变，
我相信伫伊的心内，伊会讲，主耶稣，虽然我毋捌你，但是阮即个朋友才讲着会解吼。我平常时就比伊较巧，我应该搁较有机会。主啊，你若当改变伊，求你嘛改变我，互我知影主耶稣。所以一个性命会当影响一个人较无要来认捌主，是因为安尼，咱所报的毋是圣经的真理，毋是信耶稣就天堂，无信的就要爱一定爱落去。迄拢毋是较重要，较重要是你的心，敢有法度真正感动人的性命，互伊愿意来改变，愿意来悔改认罪，愿意来改变伊家己，愿意来承认耶稣是主。伊若对心改变，对伊的有心变做是用心，那安尼，伊的性命甲主结连了后，你才有法度对伊来得到祝福。咱才都对一个新的性命，因为信主来得到伊的祝福。每一人无共款的恩赐，无共款的赐福，总是若每一个互主得到的人，拢会知影因的恩赐伫倒，因的真迹伫迄个所在。每一人扮演因家己的角色，总是通过主来合一，互彼此因为即个信，诚做祝福，诚做帮助，诚做鼓励。所以咱爱是一个性命徛起来。毋是一个性命缀咱，因为咱每一个拢是缀主尔，无人缀伫咱后壁。咱拢是安那陪伴一个性命，咱是陪伫身躯边的，毋是叫伊缀咱后壁。咱是叫伊陪伫咱身躯边，做伙来学即个主。学着了后，即摆是你袂晓，我甲你鼓励，我甲你教，我甲你分享。但是有一日你若晓，比我搁较巧时阵，麻烦你嘛甲我教一下，互我会当进步。因为我毋茫即个福音，毋茫传互你，我家己嘛要得到即个福音的好，受即个福音的祝福。毋是我传互你就煞，我毋茫嘛得到。所以我帮助你得到，你嘛帮助我搁更加成长。互即个信诚做咱所花口荣光的，也用即个信诚做搁较大的见证，去互搁较侪人来认捌咱生命的主。报福音的人。伊是真正安那欢喜将人带到主的面前，伊是欢喜将人带到主的面前。伫咱所读的经文，咱知，当约翰的学生安德烈，伊先去看到耶稣时阵，伊看了知影耶稣带倒，参耶稣有讲过话啊，真欢喜，真紧讲啦，紧走转去，这毋知走偌久，走转去甲因的哥哥。甲伊个哥哥彼得讲，我看见弥赛亚，就是地位讲啊，我已经拄着弥赛亚。伊毋是目睭看尔，伊真正有去拄着，看甲拄着无共款啊。我看见伊，我知影伊，甲我认捌伊，无相像。看是你有看见。但是安那，你甲有讲着话，无啊？拄着的，我嘛看见，我搁接近伊，我搁有参伊讲着话，所以我知影即个是真正，毋是干我目睭看尔，是我真正嘛有去经验着、体验着，伊真正是弥赛亚。所以伊去甲彼得讲，紧来去，因为伊就是弥赛亚。因为伊带彼得去，互彼得安那嘛认捌即个主，得着即个主。甚至安那诚侪主的学生，咱的信仰是要带人认捌主，所以带人过程真重要是安那拄着你看着搁较重要，毋是要叫人认捌主耶稣，爱互人安那拄着主耶稣，咱安那拄着主，安那经历主，你嘛带伊安尼来经历。你若是经过旷野、碰过壁才来认捌主，你茫叫伊一步就跳过。你若是经历侪苦难、侪的磨练、侪信仰的精进，才来认捌主的，你茫甲信仰包甲随时讲来义务包摕去，你拢毋免我行过，你茫搁行。我互你速成班，即包摕去，你就得着主耶稣，无即种代志。信仰，逐个人拢爱经过伊家己信仰的旷野，直到伊经历迄个活命的主，
伊才做真正的得着。信用毋是迄个，咱讲快速公式，你甲套进去，马上答案出来，得着就你的。伊爱家己去安那去验证，家己去知影即个公司安怎来，为虾米要安尼，即个是安怎算的。连咱来换利时阵，我才会晓家己算，茫换利搁问你啊。所以信用是伊爱家己经历的，是你经历了时阵，你引发伊嘛来经历。通过安尼，互伊家己有体验，主耶稣，互伊的性命甲主相拄，互伊是真正看见主，毋是干那知影啥物叫主耶稣安尼尔。安尼伊搁带伊的兄弟彼得安那去到主耶稣的面前。伊毋是甲彼得讲我看见主耶稣，我看到啊，你若有兴趣无？你嘛会当家己看。安迪无叫彼得讲家己去看，伊毋是甲报一个好康尔，伊甲报了讲安那，我带你来去，我带你来去见弥赛亚。真侪是你使用咱咧教，安怎做安怎做安怎做，讲时拢哇，真清真明，真了解。但是安那叫我家己去行咧，啊无想要行迄条。但是咧甲报咯，啊你着安尼第三期电咧了啊，你咧看板哦，你记着先。结果伊讲诶，差我听都无共。我永远着找伊去电咧条，找伊咧看板。咱的使用是教人安尼，互人安尼，当然家己饲家己摸啊。咱如果讲袂使用是安那，啊伊牵来咱身躯边，咱做伙来学。我会晓我教你，啊我会闹几代，我嘛甲你讲，毋通搁对我安尼做。吼，我讲是安尼，伊爱经验落，哎，只是伊毋免经验。